我是谢月，给我直接接重庆总后勤部于飞鹏部长。哎，焦峰兄，你好啊！嘿嘿嘿，别来无恙啊！啊，好，你还真说对了，我真是无事不登三宝殿呢。嘿嘿嘿，我听说。 新到了一批苏械武器装备，你看呐，现在长沙是抗日的主战场，好钢要用在刀刃上。<笑>好，我明说吧，我向你要两个军的武器装备。于部长，刚才该说的我已经说了，长沙现在是抗日的主战场。 你这样做是误打误国，我不跟你多说了，我就要你给两个军换装，要不然我拉你到军委会去评理。有话跟人家好好说嘛。你知道他说什么吗？他说谁都想要新装备，哪有那么多呀？还说我是狮子，狮子大开口。这毛病就出在于飞鹏没有带过兵、打过仗。 对我们前线将士的流血牺牲，他没有切肤之痛。那么，这事儿不能就此罢休。我直接给伟座打电话。哎，我来。喂。哦，于部长，<笑>你好，你好。 我是魏志。哎呀，柏林兄就是这么一个暴脾气，你别见怪啊。他刚才一撂电话就后悔了，说要跟你道歉呢。你等着，柏林兄要跟你说话，你就见报下驴啊。焦峰兄，对不起啊，刚才有点冲动，请你见谅，我。 什么？太好了，于部长，我不仅为我刚才的大不敬向你道歉，等打完了仗，我还要在委座面前为你请功呢。他说，完全可以给我们两个军的苏式武器。我听着呢。啊，好啊，啊。 于部长，你这是什么意思？你是在耍我呢？我告诉你，你这是存心刁难，别怪我没给你打招呼啊！别怪我在委员长面前告你的刁状。这又怎么了？他说武器装备有，苏联的平射炮、冲锋枪应有尽有，他马上可以给我替换单。 这不挺好吗？好什么？这批苏联的援华武器在法属的越南海防港，叫我们自己去越南提货，这怎么提？薛长官，只要有装备武器，我们自己提货，为什么不可以啊？您别和他急呀。就是啊。你们不知道南面的局势，汪精卫跟日本人密谋，派日本飞机轰炸滇越铁路。 封锁援华物资的供应，法国人迫于日本人的压力，拒绝给我们供货。我身边一个讲法语的都没有，怎么去跟法国人交涉？薛长官，有没有别的什么办法了吗？你说那批苏联武器要是能把他们弄回来，那我们两个军不就是如虎添翼了吗？我知道。 可是法国人害怕日本人，我有什么办法？哎，薛长官，你们先聊着，我出去一下。Rapport à mon chef Honoré. J'avais fait mes études en France pendant cinq ans.
Puis, par suite de l'incident du 18 novembre, j'ai abandonné mes études et regagné mon pays pour rendre service à l'État. Peng 主任说的是法语。 你还会说法语? 报告薛长官, 我曾经留学法国5年, 后来因为918事变, 放弃了学业, 回到祖国, 就是为了报效国家。 哦，那薛某以前小看你了。薛长官, 古人有句话, 没有金刚钻, 不敢揽瓷器活, 我今天之所以敢来毛遂自荐, 那是因为 我们还有一大优势。 什么优势? 除了打游击, 你们还有别的优势? 自从吴兄跟我说了这件事情, 我马上报告了延安, 我们党中央非常支持, 并且迅速联系了在越南的法国共产党组织。 最叫我惊喜的是, 这位在越南的法共领导人, 是我当年在法国学习时的同窗好友, 他表示了, 非常支持我们。 这么说，越南之行是非你莫属喽？如果薛长官有更好的人选，我无意相争。不过，我希望薛长官能够相信我一回。虽然说我不敢打100%的保票，说我一定会成功，但是我一定会竭尽全力的。必要的时候，哪怕用生命换取成功。 我也在所不惜。这事儿还得再斟酌斟酌。薛长官，彭主任，你先坐一下。何副官，倒茶。是。彭主任，请喝水。 中华这么大的诚意，不能拒人千里之外吧？参谋长，我跟你说句实话吧。当年与共产党为敌，交战数年，死伤无数，可以说是血流成河。尽管政治家们高喊联合抗战、统一战线，可我薛某从来没在心里真心实意的。 想跟共产党合作，所以我也绝不相信共产党会真心实意的为我们效命。你已经批准他到游击干部训练班来当教官了，这回这不一样。他当教官是在我们的队伍里，是在我的管控之下。可是这一回到越南提取苏屑是何等重大的一件事，把这么大的一批武器。 交到一个共产党人手里，你我能放心？万一他要把这批武器直接运往延安去了，会造成什么样的严重后果？你我承担得起这个责任吗？明白。 彭正华还在办公室等你呢。 还是让他走吧。怎么样，薛长官，想好了吗？彭中华，薛长官，我知道你不相信我。薛长官，你我为敌有十几年了，我们打了不少仗，也死了不少人。虽然说国共两党。 现在共同抗日，可是从你薛将军的心里面，从来就没有真正相信过我们共产党人是跟你站在一起的。你是不是心里还挺担心的？把这么一大批武器交给我这么个共产党，会不会给带到延安去啊？啊？请您放心。
现在是民族危亡之际。新墙河北岸十几万日军在那儿磨刀霍霍，他们随时可以攻进我们长沙城来。长沙一旦失陷，民族危也。在这个时候，我希望您不要再顾忌什么党派恩怨。薛将军，你知道我生在长沙，长在长沙，我不愿意看到长沙成为第二个南京，我也不愿意看到长沙的父老乡亲被日本人蹂躏，成为亡国奴。你薛将军可以为保卫长沙城赴汤蹈火，你说我这个湖南人有什么理由不为保卫长沙做一点事儿呢？我愿意帮助你打赢这一仗，我想打赢了这一仗，不仅是我要感谢你，湖南人也会感谢你，整个中华民族的人都会感谢你。我相信你，只是不瞒二位啊，我已经立好了军令状了。如果此行出现任何问题，我愿意接受军法处置。薛长官，就让彭主任去吧。好，就这么定了。有什么要求，跟参谋长谈。谢谢，谢谢薛长官的信任。来，彭主任，薛长官说了，有什么要求，尽管提。我需要配备一支装备精良的武装小分队。我20万大军里头，你可以一个个挑。我只要李本忠，第十军358团第一营营长。行。打虎亲兄弟，上阵父子兵，你和李本忠有师徒之情，你带他去合适。行。那我准备去了。不送。再见。嗯。此行你一定要监视住彭中华，一刻也不能让他离开你的视线。为什么，长官？他是为咱们去办事儿。因为他是共产党。共产党，我见过他们打营田的时候打小鬼子和咱们一样。李本忠到。你是不是国军的军人？是。军人的天职是什么？执行命令。明白了。明白了。我绝不让他离开我的视线。如果出现什么异常情况。报告长官，什么是异常情况？如果彭中华有将这批武器运往北方的迹象，你可以采取断然措施。报告长官，什么是断然措施？当场击毙。我明白了。明白。报告，进来。参座，有何吩咐？马上给重庆发电报，请后勤部门把越南军火的所有手续送到长沙来，我们要派专人去越南提货。是。等等，给我。你要亲自发。明白。薛长官，去越南的事情都已经安排妥当了。都安排妥了。嗯，
你确定吗？您还有什么要交代的吗？嗯，那就让他们尽快启程吧。我明白。哎，注意保密。知道了。柯主任，哎，有您的信。柯主任，您没事吧？哦，没事儿，我出去一下。见信如面，我和你母亲都安好，你兄长也可能在事业上另有际遇，请勿念。人世间最悲惨的莫过于白发人送黑发人，可身边的友人却常有这样的惨事发生，因此更担忧处在战火中的女儿。你母亲也终日因思念而以泪洗面，近日沪上传闻，汪先生已经和日本人达成协议，日本人即将退出中国，和平似有希望。我们天天都在祈求上帝，希望这一天早日到来。我们这样的白发老人，就能和自己日思夜想的女儿团聚了。这些年来，你是我和你母亲唯一的牵挂。战争是人类最不应该发生的悲剧，战争也从来没有真正的赢家，只不过输掉的总是无辜的生命和亲情。老夫从来不问政治，也不想对蒋汪之争作何评价，但作为一个父亲，我诅咒战争，因为正是战争使我们骨肉分离。娟儿，除了思念，我们唯一能做的就是祈求上天保佑你避开子弹炮火，早日回到父母身边。姐，林韵，怎么你哭了？没有，没有。有什么话你不能跟我说说吗？我可一直拿你当我的亲人啊。这年头，家书值万金呢。我已经好久没有接到家里的来信了。大姐，你这有酒吗？咱俩喝一个。好啊，我也正想喝一杯呢。
来，祝伯父伯母健康长寿。来，云云，你不知道，我已经有1124天没有见过我的父亲、母亲，还有弟弟了。你怎么连多少天都记得那么清楚啊？因为我没有一天不再思念着他们。你看我在长沙，他们在上海，就这1000多公里，都是因为战争，让我们无法团聚。唉，我的家人也在上海，我的心情跟你完全一样。为什么要打仗？我痛恨战争。是啊，难道除了枪炮就没有其他途径解决国家命运吗？比如说和平谈判，那也总比把成千上万的人送到枪口上送命强啊。咱们中国人是最讲亲情的了，如果一个战士在战场上阵亡，会使整个家庭陷入痛苦的深渊。有时候经常想，如果我在战场上被炮弹炸死了，我的父母、兄弟姐妹该怎么活呀？你怎么说的跟我父亲说的一样啊？也不知道是家里的哪个亲戚的子侄阵亡了，惹得我父亲发了许多感慨。他以前在信中从来都不提国事的。这说明伯父的想法很有代表性啊，要不然汪精卫怎么会有那么多信徒呢？话可不能这么说，就算是祈求和平，也不能把希望寄托在汪精卫身上。哎，我也不是把希望寄托在汪精卫身上，我只是觉得他的理论也有几分道理。比如他说，所谓抵抗，其结果只是牺牲。是啊，我们一直在战争，可结果不就是如此吗？汪先生还说，提倡和平不是投降，那是为了保存民族的元气啊，那也是曲线救国呀。现在连伯父都有同情汪精卫的倾向，这不说明他的理论很有道理吗？不管怎么样，汪精卫都是一个万人唾弃的汉奸。是不是汉奸要看从谁的嘴里说了，如果从蒋介石的嘴里说，汪精卫是汉奸，可是从成千上万的汪精卫的信徒眼里，汪主席才是真正的救国。行了，明月，别说了，这可是在战区，说这话当心掉脑袋。哎，姐姐，我这不是关起门来跟你说说吗？来，我真想快点飞回到我的父亲、母亲还有弟弟的身边，可是这成天炮火连天的打呀打呀打的，也不知道战争什么时候是个头。他们甚至还把那批援华武器当作救命的稻草，成天喊着胜利啊胜利啊胜利，可是我觉得胜利离我们越来越远了，我都看不到胜利的曙光了。什么援华武器啊？就是苏联支援我们那批武器，被滞留在越南了。薛长官居然派了个共产党去，
明月，嗯，这话你千万不能往外讲，说出去是要掉脑袋的。哦，我知道了，知道了，姐，来，干了。立即将这份情报发给梅机关。好的。彭主任，什么事？说吧。我有一个重大的发现。又有什么重大的发现啊？那个陈明运他有枪。有枪？嗯。会不会是薛岳搞那个发布会的时候拿的战利品啊？不是，主任，他是一个记者，怎么会有枪呢？你不也带着枪吗？我跟他不一样。我好了好了，你赶快把这个电报发到延安去。薛岳已经受命我到河内运回苏联援助的武器，请求党中央通过第三国际跟法国共产党联系一下，请求法共的支持。我知道了，主任。吕慧啊，我走期间呢，家里面你要多照顾照顾。哦，我知道了，主任。报告，请进。358团一营营长李本仲向师傅报道。臭小子，是你啊！来来来，快坐快坐。哎呀，还是您这好啊！刚才我在外边看，那长官和战士都是平等的，跟一家人似的。我们那儿可不行，那长官站着一喊：“弟兄们！”其实啊，哎，私底下。那上下级关系可有讲究了。哎，我跟你说啊，这种话最好少说，至少在我这儿不要说啊。哎，我问你啊，去越南的人选的怎么样了？我来就是请您给他们训话去。训什么话？训话？渴了自己喝水。我跟你讲啊，这次咱们的任务非常特殊，跟我们接头的人呢都是一些法国人。我对你呢没有别的什么要求，就是一出国境线，你要绝对服从我的指挥。此行你一定要监视住彭中华，一刻也不能让他离开你的视线。我跟你说话你听见没有？是，一定听您指挥。報告します。調査特務より哲学家物量ベトナムがハノイへ、ロシアのシナインコの武器を運び、武装運送組織を配備した模様。我が飛行隊は鉄道爆破し、ベトナムのフランス当局もシナ支援の物資凍結を約束しています。哲学は武器を手に入れようともそうはいきません。混乱したこの時代に外交上の約束が守られるのは日常茶飯事だ。フランスはもともと中国を支持しており、我が国とは非友好的だ。ただ欧州の戦線が激化している中、
フランスはアジアのことまで気が回らないんだろう。中国とは手を結んでいるはずだ。節学がその武器を手にすればどうなると思う。天皇陛下のもとに集まった多くの兵士たちの命が失われるだろう。恐れ入りますが、中野特務隊をベトナムに派遣、節学の武器運搬を阻止しては。还有就是给你们发的钱都给我放好啊。哎，小张。哎，师傅。副教官怎么样？我说那事儿不怎么样，想偷的都到了是吗？是。行，咱们言归正传，这次咱们的任务非同一般啊。如果要是被日本人发现了，他们一定会不择手段的来阻止我们，所以大家伙要多用脑子，警觉一点。黄教官说的意思就是，不管碰到任何情况，咱们要见机行事，懂了吗？嗯。到了越南，就出了国了，啊，环境会非常的复杂，遇到事情，大家多动动脑筋，少动枪。彭教官，您放心，我们都听您的，您指哪儿，我们打哪儿。这小子，我说本庄啊。你的部下脑袋都挺机灵，不过你这话说错了，不是我指哪打哪儿，你们李营长说的对，要见机行事，明白了吗？行，车快开了，都上车吧。好，走吧。走，走啊。王爷，快快快回，滚。怎么了营长？彭教官让上车了。过了军装就管不了你了是不是？啊，什么叫指哪打哪儿？指哪指哪儿？指哪打哪儿？你指哪儿我打哪儿。营长，彭中华，彭毅，啊。Bonjour. Asseyez-vous. Ces derniers temps, le train a souvent dû retarder à cause des bombardements japonais. Je ne m'attendais pas à ce que vous arriviez à temps. Le Dieu veut aider le peuple juste. Henri, depuis quand on ne s'est pas vu? Trois ans entiers. Trois ans. Henri, je ne peux pas remplir cette mission sans votre aide.Le comité central du BCF m'a donné ses instructions de bien collaborer avec vous. J'y suis tout à fait d'accord. Donc, comment on va faire maintenant? 师傅，你们说什么呢？啊，我们在相互问候呢。本庄，要不要你们坐那边去吧？啊不，我的任务就是寸步不离的保护你。Qui est-ce? Mon collègue. On commande quelque chose pour lui? 你们要喝点什么吗？白开水啊，德罗德塞尔斯，罗德塞尔斯波格努，托里蒙纳德塞尔斯。哎呀，你看看你们俩站着像什么吗？啊，坐那边去。Raison de marchandises. Je sais que les Chinois agressés par les Japonais veulent avoir cette aide soviétique le plus tôt possible. J'ai commencé le travail dès que j'ai reçu les instructions du BCF. Deux bonnes nouvelles, les marchandises sont arrivées à Hanoï par le port Haiphong. Elles sont stoppées à Hanoï. C'est très bien pour nous. Puis, c'est plus commode. Et la seconde nouvelle,
le gouverneur français qui avait ordonné de stopper les marchandises est à Paris. Maintenant, c'est le consulat général qui dirige tout. Il est un homme ferme contre le fascisme. C'est très bien pour vous. Vous vous connaissez bien, vous et le consulat général? Très bien, très bien. Mais c'est un personnage un peu spécial. On va avoir un peu de mal pour qu'il nous aide. Henri, si on n'a pas la licence, je ne peux pas accomplir la mission. Vous savez, j'en ai fait serment au supérieur. Si la mission est échouée, je serai puni très sévèrement. C'est un militaire qu'on utilise pour vous surveiller? Non, il est venu avec moi pour la même mission.他骂我，我也听不懂啊，听不懂。中野さん、日本ではご公明をかねがねお伺いしていました。キレンが訓練された帝国の勇士たちが、シナにおいて大活躍だと。それほどでも。 この度ハノイでの重要任務はシナへ武器運搬の阻止です。フランス領事もこれらのロシア製軍需品の運搬禁止を承諾済みである。だが確かな情報筋ではハノイではシナ人が動き始めていると。ああ、ご安心を。明日 ハノイの総領事館に赴き、フランス領事に圧力をかけ、再度確かな約束を取り付けます。河野さん、岡村司令は何度も自分に、華中戦役は今や二国間のしのぎの削り合いの場で、ロシアの支援がシナ軍に渡るのを絶対阻止せよと。はい。 フランシズに頼るのなら我々が用いるのは外交手段であって帝国の威風を見せつけるだけでは。キレンを待つわせるまでも。私が受けているのはキレンに従う命だ。極力波風は立てません。さあ乾杯。 师傅，请啊。本庄，亨利带我马上去见法国的领事，你们在外面等着。那不行，我得跟您一块去。这是人家领事馆，没有允许你进不去。我不管，像您那级别，身边的配个保镖，没有我不行。De quoi vous discutez-vous？Rien。本庄。 出发之前，我给你提过要求吧，那就是出了国境，你必须要听我的指挥。师傅，我没不听您的指挥，这不为的是您的安全吗？我去见领事，有什么不安全？那不怕一万，还怕万一呢？你就在这儿等着。好，我听您的，您去吧。 哎，过来，多少钱啊？两个。他不干。哎，你这就对了，是吧？走吧。 Monsieur Pont, alors vous avez fait vos études en France. À ma connaissance, Zhou Enlai, Deng Xiaoping et Chen Yi de votre parti ont tous fait des études en France. Oui, alors, monsieur le consul, vous connaissez bien des choses sur le Parti communiste chinois.
Et vous, vous connaissez sûrement la France? Oui, j'aime bien la France. J'aime votre architecture, votre musique et théâtre. C'était amusant quand je faisais mes études en France. J'ai même joué avec Henri dans la pièce La Dame aux Camélias d'Alexandre Dumas fils. J'ai joué le rôle de garçon, Henri a joué le rôle d'Armand. Oh. Asseyez-vous, asseyez-vous. Pourquoi vous êtes rentré chez vous avant la fin des études? À cause de la guerre. Vous savez bien, le Japon a déclenché la guerre d'agression contre mon pays. C'est pourquoi je suis rentré chez moi. Je vous comprends parfaitement. Quand l'ennemi fait l'invasion brutale sur son territoire, tout homme doit prendre le fusil. Monsieur Louis, la situation d'Europe est aussi gravement menacée. Il y a la nouvelle crise. En tant que Français, j'ai peur que Hitler puisse faire la guerre à la France. À ce jour-là, vous ne pourrez plus voir la Dame aux Camélias au théâtre à Paris. Comment vous l'imaginez, Henri? Nous avons la ligne Maginot. Hitler oserait-il attaquer la France? Monsieur Louis, le consul général japonais demande un rendez-vous immédiat.